这个水壶的容量真的很大，我觉得更像是一个小型的饮水机，颜值也是拉满了。它是有3.5升和2.2升2个规格可供选择。我特别喜欢这个自带拎手的设计，随时随地拎着就能走。侧面的瓶身上也是有这种凹凸下去的地方，非常方便我们去抓握。大开口的装水也是非常的方便，盖子上面是有一层硅胶密封圈，所以密封性很好，不会漏水。放在冰箱里就能一直喝到冰水了。打开这个开关，按一下就可以接水，特别的方便。